Hello， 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欢迎各位今天锁定我们的频率 AM1450 美国中文电台。拥有健康的身体，拥有健康的心理，那就拥有健康的生活。虽然说来简单，但也许每个人在生活当中还是在努力的往这个方向发展。 欢迎今天各位锁定我们的频率，收听健康生活专栏，我是主持人肖芳，问候大家。同样在这里问候的还有来自我们的安乐居的物入会以及外展专员 Lisa， 也是我们的老朋友。 Lisa 你好。 大家好，又在这里跟大家见面了。是的，我们的节目照例今天又是和安乐居合作。 安乐居啊，这个名字已经相当的熟悉了。各位应该在大街小巷或者在三藩市城区或者你的住家附近都有看到过他们的机构或者社工，还有他们的流动的车辆接送的车辆。所以今天在这里，我们再次请到 Lisa 来介绍安乐居，跟我们健康生活的关系。 安乐居究竟是一个怎么样的机构？对什么样的人提供服务？又如何能够加入安乐居？ 能请 Lisa 来介绍一下吗？ 好的，没问题。 其实安乐居哈，大家可能会以为我们是一个养老院啊，或者是一个可以住的地方。那其实我们安乐居是一个健保计划啊，我们主要强调的就是居家养老，就是跟很多健保计划不同的地方，就是我们是有负责不仅仅是医疗服务，因为很多健保计划都有医疗服务嘛。那我们除了医疗服务以外，有另外的居家护理。 有复健康治疗，有药物管理，特别是大家可能经常看到在路上的交通接送这一方面，就是我们有自己的车辆可以接送大家看病，然后也有中心，就是很多人可能说，哎，我们家附近有一个自己，我们你看到你们的活动中心那个是不是你们安乐居的？没错，我们有自己的中心可以活动，所以就是一个全面的这样的一个护理计划。 那我们主要针对的人群呢，其实就是55岁以上的长者，只要你住在三藩市，San Francisco 整一个 county， 或者是 Santa Clara county， 或者是 Alameda county 的 Fremont Newark 和 Union City 这三个城市的所有55岁以上的人，那你如果需要一定的这个看病的要求，或者是居家护理的服务的想法，你都是可以来。 或者是参观吧，或者是就是来咨询更多关于安乐居的计划，你都是符合这个条件的，对。嗯，这么说来，不只仅仅是我们眼前所看到的，其实还有很多背后提供的一些服务啊。所以刚才说到是个健保计划，那它跟一般的医疗计划有冲突吗？怎么样？有什么计划都可以吗？还是没有什么医疗计划，还是要换成你们的计划？ 对，其实我们的健保计划，因为很多人不知道，是因为我们只针对55岁以上的人，不像别的健保计划，你可能去申请，你直接选择你的医生就可以了。那我们的健保计划，因为只针对55岁以上的人，然后对你自己的医疗方面的是需要有一定了解的，所以我们的入会程序会基本上就是由一个评估所 组成的。如果你愿意有意愿想要去申请我们安乐居入会，那我们各个地方的地区的专员就会开始进行这么一个入会的申请。比如说三藩市的专员，或者是 Santa Clara San Jose 这边的专员，就会跟您通个电话，然后可以了解一下身体状况啊。 包括你之前在哪里看病啊，你的一些医疗记录。那我们的护士以后面就会做一个家访，做一个简单的身体检查，包括你家里生活环境的这个评估，我们都是需要去了解的。然后护士会写报告到州政府，加州政府如果同意你的申请条件，我们才会做更详细的评估。所以是有一系列的这么一个评估组成的，不是像别的健保计划，可能你选家庭医生，只要你愿意就可以了。 所以也是根据评估来判定你是不是符合条件，是不是需要安乐居这样一个居家护理的计划给到你，是这样子的。哦，但是刚才一个硬性条件是55岁以上的长者，那听你刚才说的要经过评估，是不是什么健全的健康的55岁的以上的长者就没有资格呢？这个条件啊，比如说是怎么样才算符合资格呢？是一定要就是有残疾或者有身体状况很不好的情况吗？
是，很多人都有这个问题，说啊，我好像很年轻，你们是不是不会接受我，或者说啊，我是不是太健康了，平常什么事都能自己做，自己能开车，自己能去看病，是不是我可能不太符合你们的条件，对，或者是有的人说啊，我是好像需要很多帮助，我一天到晚要看好多病，我看好多个医生，然后居家护理也需要帮忙，就是家里也需要有人来打扫啊，这样子。其实这就是我们评估的意义啊，所以安乐居当然有各种的服务，针对不同的人群和长者，那所以接下来我们也请Lisa来介绍一下安乐居提供怎么样的一些特色服务给到这些长者们呢？来生活上的便利或者心理上的抚慰。对，所以安乐居最大的特色就是这个接送服务，就是你只要来看病，我们都是有车帮你接帮你送，就是你自己不用担心去找儿女帮你说，哎呀，你今天能不能送我去哪里哪里啊，或者是坐公共汽车，说啊，今天要算好时间不能错过，因为错过的话可能你就没有办法看病了。所以这交通接送也是很大的一个我们的服务。然后我们也是帮你去预约看诊的，所以你自己其实也不需要去想说，哎，我要预约哪一天时间去看病，我们都会帮你约好，然后我们会通知你车什么时候来接你，然后点对点的对你服务，不管是来中心看病还是出去看专科，我们都是车会接送的。对。
洗澡啊，可能一个礼拜可以帮你安排一次或者两次，可以去家里去洗澡，这样子可以帮助长者营造一个安全卫生的一个居家的这么一个环境。哦，也就是说在家里也可以，你们会上门服务，有一些居家清理的一些帮助他的生活上更便利，是吗？是，然后如果有的长者可能比如说经常忘记吃药，有很多药，然后每天都说都想不起来时间，我们有护士可以上门去提醒吃药。哦，是，对，就是人去到家里去提醒你今天的药有没有吃啊，你是不是该吃药了，这样子。对，哇，这个真的是够贴心的哈。对，因为吃药真的是很大的一个方面，就是因为我们是送药上门的嘛，所以我们会把那个药就是排好，每一天每一周早上中午晚上你都会很清楚的看到，所以有的长者 OK， 他就是直接把他那一天的撕下来，然后按着这个早上下午这样子吃就 OK。 可是有的长者真的记忆力方面没有那么好，可能特别是自己又是独居，那可能他的思维没有那么活跃的时候，可能经常会忘记吃药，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居家护理的一个特色，就是可以上门提醒吃药。对，除了送药之外，好像你们还有一个送餐服务，这个吃也是老年人的一个很大的问题，有时候一日三餐。是，很多长者说，哎呀，我都不会烧饭，或者我的住的地方好像没有这个条件去煮饭，不允许说天天都那样子煮饭。所以我们也很贴心的为大家提供了这个送餐的服务，而且我们的这个餐是我们营养师根据每个长者的健康需求所提供的。基本上都是少油少盐少糖哈，因为长者们最大的问题可能就是高血压啊、糖尿病啊，就是有些基础病在，所以所配出的餐食都是不太一样的。那有的长者可能有咀嚼方面的问题，那我们的餐食可能就是比较小块一点，甚至有的时候可能就是泥状的食物，然后给到大家，然后直接配送到家这样子。哦，所以你刚刚说的入会的时候的一个评估情况，这个就很容易让你们掌握每位长者的习性、习惯和他的特性。那这样的话，在送餐的时候就会根据安排，每一位长者你们都会有针对性的来准备饮食。是，每一位长者都有针对性的饮食，根据他的情况。那长者当然也可以告诉我们的营养师，你平常吃饭的一个喜好吧，就是说，因为很多，比如说，特别是中国人，可能说，那我就是要米饭，我可能是这样，外国人的餐我可能真的不行，或者有的人就是鱼肉啊、鸡肉啊，就是看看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所以营养师配餐出来，其实他也有两三个选择给到你，看你自己，可能一开始的时候你需要去尝试不一样的餐，才能找到你最喜欢的那个。那如果有自己想要的那个以后，我们才会根据这个计划来给你送餐到家，这样子。哇，这样子，好的。除了刚才我们所说的一些家居护理、接送服务、送餐服务这些实质性的生活上的便利提供之外，其他我们刚才说到日间护理中心，就是你们的机构，刚才也说了是到机构活动，那关于身体，比如说是社交或者心理这一块，你们又有什么特色的服务呢？对，所以我们的这个日间活动中心我刚刚说就是我们家庭医生会在那里，当然最主要的就是一个社交的一个场所。所以经过评估以后，我们会定期的也是一样接送长者来我们的中心做一些活动平常每一天哈，你都是可以来手工做些手工啊、画画呀有的时候我们会有集体的一些活动，比如说唱歌啊、跳舞啊，或者是 bingo 啊，就是做一些游戏吧，让大家能够有一些社交。因为其实你在家里，其实有的时候真的是一点社交都没有，你甚至都不想出门。所以如果你来中心跟很多同龄人，甚至很多说自己语言的，说国语啊、说广东话的人在一起，其实你是会有更多的这个共同话题的，然后也消除了一些孤独感，然后
交些新朋友，对，保持心情开朗，这样。是的，是的。另外，我觉得安乐居最大的一个优点就是社工的一个存在。社工我觉得是一个怎么说，像是一个桥梁一样，它既了解每一个老人的情况，然后又可以做到提醒，又可以做到帮助。这些社工他们的主要作用又是什么呢？ 对，其实社工也是我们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特色，特别是对我们长者而言，如果你新加入安乐居完全不是很了解我们的计划，那你可能一开始的时候很迷茫，想说啊，我什么时候来看病啊，我今天想看比如说牙科，我什么时候能来啊，或者是跟家里的比如说子女们交流，有的时候儿女们可能会担心啊，我爸爸妈妈最近是不是需要来看医生了，他们最近有没有一些活动安排，所以社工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桥梁，我们为每一个人都配了一个专业的社工去解答生活上的一些问题，包括安乐居的一些问题，很多长者也反映说啊，我最近有收到白卡的一些信，我最近收到很多信都是英文的，没有办法去看能不能有人帮我看一下这样子，所以社工也是在这方面也是可以帮到你，就是可以帮你去看一些你的信啊，特别是英文的，可以给你做一些解答， 福利的问题啊，各个问题都是可以的。然后我们的社工也是会给你定期的做一些认知力的评估，因为长者其实虽然说好像看上去很健康，但是也许他们这个记忆力都在不断的在退化，所以他们也会定期的做一些相关的评估，去帮助他们跟家里人有更好的一些沟通。然后社工也是 会帮助长者去消除一些心理的不安和恐惧吧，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最近这个很多长者都是有被邻居啊或者社区中的人有不尊重的情况和有语言的攻击，那这个社工也是会帮助大家去分享一些技巧或者是经验，能够告诉长者怎么样去应对，然后听他们的想法，说怎么样能够帮大家克服这一方面的这种 问题，然后让在互动上让大家做到一个没有歧视，然后保持一个非常和谐然后尊重良好的关系。然后我想重点说的是，最近很多其实长者有跟我们反映啊，最近的诈骗的电话很多，这就是我们社工给大家提供服务的另外一种这个方式，就是让长者们 少受骗少上当，避免这个被骗的风险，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是的，就算就是连我都会收到很多这种诈骗电话，就是大家说的防不胜防，很多长者都很怕接到一些陌生电话，所以有的时候我们打去电话，他们都说啊，我都不知道你是不是诈骗电话，我都不太敢接。所以社工其实在这方面也提供了一些服务，会告诉大家一些 建议怎么样能够防止被骗，怎么样防止上当，这是很重要的一点。是的，是的，Lisa说到这个诈骗电话， 我们都深受其害，最近相信不少的华人朋友，我觉得任何人吧都有可能或者机会收到这种 电话或者是短信莫名的一些号码，我反正是看到奇怪的号码我是不会接的，然后短信这种奇奇怪怪的一些问候啊或者说是提问，我觉得如果你跟他没有联系，不在你的联络单上的话，最好还是长个心眼儿。所以你刚刚提到社工服务，我觉得如果在这方面能够给老人带来提醒或者是帮助甚至解答，我觉得 很非常的可以帮助老人家辨别，因为就像是现在很多年轻人都无法辨别，什么推销电话还好了，现在很多诈骗电话，那老人家碰到这种，你说怎么办呢？这个，Lisa， 你们那老人家如果接到，他会如果有接的话，他会有这样的例子吗？比如说受骗上当的？ 有很多，其实有的时候，因为我们乐居，我们每个人就像我们入会专员，每个人其实都有自己的电话，但是当我们用我们公司的电话打出去的专线是415的，就是三藩市的电话。可是比如说我是负责这个南湾和东湾的，所以其实我 是408或者是510嘛，那很多长者看到这个电话都会觉得说啊，你是不是诈骗电话，所以他们都不会，有的时候都不会接，就是可能我会留言，然后他们才会接，或者甚至就完全不会接，而且我就算跟他们通上电话，他们也说你为什么不是510或者408的电话，所以他们都是
对，他们都是有这个防范意识的，其实就是所以有时候我也会跟他们解释啊，因为我们这个是总机的电话，所以可能显示的不会是你想平常会看到的那个号码，是这样子。如果是这样的话还不错，就是还是他们还是有心眼的哈，就怕是随便接起来然后不知所以的，然后还跟对方聊上了，那就是非常危险的了哈。而且我觉得现在比如说一些智能手机啊什么的，对于老人家来说已经是挺复杂的一个东西了哈。如果再有接到电话什么短信啊微信啊或者说其他Instagram 上面的一些东西，如果有些老人家常常拿手机看手机来打发时间，然后不知不觉当中有时候会什么订阅很多东西啊，然后下载很多东西。对，没错，所以很多老人家现在都是高手，都是可以自己上网，可以上微信，对，可以看这些东西。然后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社交媒体太发达了，你有的时候你点一点不点不好，你可能就会透露一些自己的私人的信息出去。是的是的，对，所以你也就是相反的，你会收到很多这种垃圾邮件啊，这种诈骗电话或者是短信息啊，告诉你就是想要去窃取一些你的更多的私人信息。对，所以建议大家有的上网的时候就是千万不要乱点，就是去几个自己比较熟悉的网站，然后别的那些自己不常去的乱点出来的网站就最好不要去浏览，它是最好的。是的是的，所以我觉得社工跟老人家跟家庭之间的这个联系，我觉得是要双方大家互相都在信任的基础上。从某一方面来说，我觉得社工的有时候说话的分量也许比家人更有力一些，因为毕竟他不是你的亲人，他是第三方一个陌生人，但是大家建立了这个服务的关系之后，那如果老人家信任你们，我觉得应该会全权的托付给你们。我有时候觉得就好像我跟我爸妈说的话有可能他们还不一定听，但是也许外人跟他说或者说医生跟他说，他就会哦好的好的好的。有没有这样？真的是这样，真的是这个情况。对，有的时候比如说我跟长者说一些事情我强调一些他们需要注意的或者是他们的一些想法，然后家人就在边上嘛，他们有时候也会听，他们说啊我平常跟爸我妈这样说他都不听的，哎他今天怎么就听了呢？就是他们会给我这样一个反馈，我说啊真的吗？因为我们觉得就是可能从一个专业角度出发，然后我们也建立了这种信任感，让长者们会觉得说啊你是值得信任的啊，你说的我是可以去听取的。所以有的时候社工会先跟家里的人去商量说啊我能不能这样子来做这件事情，那家里人说 OK 的，我们再去跟长者沟通，其实也是有在一定程度上其实也是蛮容易的。哦，真的，所以在这儿我觉得你们的工作和服务也真是挺伟大的。好的，今天节目差不多了，我们最后时间再跟各位朋友介绍一下如果想要得到安乐居的服务，或者想具体了解安乐居的机构到底怎么运作，想进一步的了解自己能不能有资格进入安乐居，Lisa 再介绍一下好吗？好，没问题。如果你对安乐居感兴趣想要知道自己是不是能够加入安乐居，那欢迎你致电我们的中文专线18559731119，18559731119，或者是可以上我们安乐居的这个网站上去了解我们更多团队的介绍，包括家庭医生啊、专科医生这样子的一个介绍。我们的网站是unlock.org， 就是安乐居的英文 onlok.org， unlock.org 那也欢迎大家如果对安乐居对这个长者服务很感兴趣，来加入我们的这个专业团队，你也可以上我们的网站onlok.org/careers 去看一下我们更多的这个信息。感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 Lisa 今天到来我们又跟各位全面的介绍了安乐居的种种当然还有更多特色的服务或者其他的一些信息，我们在下次节目当中再继续聊。好， Lisa 感谢，拜拜。谢谢大家，拜拜。下周见。